嘉举马昌派，缺席加错三回，很抱歉。那这个公示呢，他对我们上司的这一份开顶的这个报道呢，他让一个武大的一个教授，他说我们这个摄影呢是伪造的，那公司把它看出来了。事实上，我们这个摄影呢是在11月2号在新竹的国泰医院呢拍的 MRI 核磁光者，我也有现场去看到。当场呢，他们那个技术人员就说：“啊，怎么头开那么大的洞？”这是完全的是事实。后来我们在民生医院也拍了，一样是开了这么大的洞。结果他不求证呢，就说我们这个是假的，是用那个技术诽谤的。那我们他这样看出来，我们去跟公司提出申诉，他拒绝了。而且我们这个来公司的那个你整个处理过程你讲一下，他是这个记者。我们12月8号打电话给公司，他们大声一点。哦，2月8号打电话给公司，哈，就是说这个是涉及第三者的名誉，哈，这不是真实的，是错误的。但是他们当时没有立即回应。过年后2月18号，我们就带所有的资料跟他们新闻部的经理整个解释过，但是他们的理由是说，这是一个言论自由，不代表他们台语的立场，可以讨论。但一个错误的事实怎么可以讨论呢？而且这关系到第三人的名誉，没有任何的求证。这个照片呢，是我们的皇上的照片，是2011年11月21号新竹国泰医院拍的，这都可以求证。啊，他说我们是，我也去参加当场，我有当场。他在人过去是就在场，对对对。他们没有求证，我们反应也不求证。啊，而且在这里面，他们推论说这不可能蒙骗人的，网络转传造成我们名誉很大的损失。好，所以我们今天因为已经沟通了一个多月，都没有任何主动回应。我们今天来这里，希望他们总经理可以为我们组织工作，立即撤下这种错误的、不实的报道，不要制造社会的混乱。有一个错误的事实让人家讨论，制造社会的乱源，这样是不恰当的，而且应该要对当时对我们的损失提，给我们公正的一个对等的道歉。有我们更正的机会。是，这个报道呢，就是这一份报道，你没看到这一份报道就是这个，这个是泰国的《世界日报》，我是从曼谷过来的。啊，你是曼谷人呐？不是，我是台湾人，但是我在曼谷工作。哦，我在曼谷，我们在泰国呢。你如果是不实的报道，他可以上法院的。我们说开这个报道是不实的话，你就可以控告我们的。在泰国呢，你连证件都没有兑现，都可以上法院控告。所以那个地方法院是非常的，这方面是非常严苛的。所以你看，这个是看到我们已经看到，我们这好几个师姐的公司说，你这样给我们讲，那我们这个公司不就被泰国政府调查啦，对我们生意都有影响啦。什么公司啊？对不起，我们这边有公司，所有都列明一些公司。对对，我们有些师姐师兄他们有开公司，这些政府都可以追溯他们的。如果这是一个错误的话，政府都可以对他们提告，会影响他们的生意非常的大。所以这个不是只是一个这样的一个言论怎么样，对我们生意生存都很大的威胁。这个是什么？你看他就说我们这个是假的嘛，他说这个是人工变造的，你没看到。所以你现在是抗议的是罪责是不是？对，这个哦，OK，而且他是腰稿的，他有跟到，对，还不是自由投诉。我们今天快10点就到这里了，到目前为止没有任何，还没有得到回应呢。哦，这样。哎，你们你看哦，这么多人去，已经这么，他看出来后，已经这么多人去转债了，这对社会是不是造成一个很大的错误影响？有很多人转载，对，就是去看这个错误文章嘛，因为它不是事实。你说事实，我们还有讨论空间，不是事实还需要讨论吗？这个是我们想要的，不是事实还需要讨论吗？所以我们他重视那个公司呢，他必须要对这个事情做一个很决断性的处理。我想这是对公司也是永续的发展，要马上撤，而且对我们给我们公正的更正嘛。你想想看，一个说人家是蒙骗人的文章，不是事实，不求证，也不撤，说讨论，
这样不是制造社会的混乱吗？肯定的、啊、那我们这个东西有没有可能我们自己拿出那个国泰的那个的那些，我们都有拿所有相关的简介什么都给他们看、啊、你可以给我抄一下吗？没有带呢。哦，这样就是这个照片一模一样。我不止国泰照，民生医院也照啊，民生医院也有，民生照都有。对，都是有确认的。哎，这是他们医院给我们照出来，他我记得就很印象很深刻啊。他看我怎么看他洞开那么大，因为我们只是要一个就照一下而已嘛。我们说没有了，就是这样子而已。他给我们，您可能不知道，其实一个高僧大德像这样子，他还经过了七师实证，17个人现场考试，神是自由出入。啊，我们都是他的弟子，我们都受益于我们法王上师慈悲，利益了很多的众生。那是七师实证是要发誓说这个人真的是一个圣德、哦、对，这个是我们这个没有人要冒着这个生命。这个法呢，他除了要有这张照片以外呢，他还要去接受现场考试，至少17个人。那我们记得那一场有60多个人当场要考，你能够从这边这个洞里面的神识出体到外面去移动，神识出体啊，对，你要有洞，你就是为了有洞就能神识出体、哦、去移动东西，那我们当场要看得到、哦、我也当场有这个法会，我很荣幸有个机会参加，所以这个不是那么简单的。这里面有考试的整个过程记录。是是，那你这个可以依给我吗？我给他放在网站上。嗯，那有 email 也好，你看留个 email 给我。email 是像那个。